这两个菜鸟新手正在巡逻，随着他们越走越远，一股血腥味飘了过来。小黑壮着胆子过去看看，却摔了个大马趴。队友连忙赶过来，而等待他们的是一个血淋淋的分尸现场。死者是个女性，死亡时间在8个小时左右。这里是个屠宰场，更是个完美的分尸地点。正是因为凶手闹出了很大动静，这两个新手才会来巡逻。很快，众人发现凶手的刀子异常精准，几乎每一刀都切在了关节连接处。死者全身也有很多旧伤，时间都比较久，有些甚至还害他掉了几颗门牙。靠着假牙上的序列号，众人找到了她的名字，她叫小美，今年30多岁。对于这样全身伤痕的女性，小甜甜的第一想法就是家暴，这是一个恐怖的恶性循环，施暴者会越来越嚣张，受害者则越来越退缩。小美会不会是死于某次狠手之下呢？但前夫阿伟否认了这一点，他说自己从来没打过小美，两人离婚只是因为性格不合，小美狂野的像一匹烈马，阿伟根本驾驭不住。而且案发的昨晚，阿伟在医院，护士可以为他提供不在场证明。老布本来还准备从阿伟这里顺藤摸瓜，结果瞬间出师不利。好在在案发现场还找到了小美的运动手表，这是块高级货，不仅能记录健康状态，还能定位地理位置。手表的记录表明，在被害前的一段时间里，小美的心率飙到了180，这对于一个中年女性来说，几乎快到极限了。当时要么是她在被人追赶，要么就是小美处于一个极度害怕的状态。而且手表告诉他们，小美被害时的地点根本不在屠宰场，而是在隔壁100多米的地方。但令人没想到的是，坐落在屠宰场旁边的竟然是一个溜冰场，一个铁娘子队租下了这个场地。这里面有2个教练，分别是小黑和大力，他们一眼就认出了小美，因为小美是队里的顶梁柱，几乎天天都在刻苦练习，所以她全身才摔出了那么多伤痕。教练说，昨晚他们在比赛完事之后，大家都去喝庆功酒，小美却找了个借口离开了。众人都以为她不舒服，却没想到这竟是最后一面。老布和古姐若有所思，那么小美平时有没有什么仇人或者对手？这个还真的有，而她就是队里的另一个速滑能手丽丽。丽丽跟小美的水平不相上下，二人都是拼命三郎，发起狠来谁也不让谁。但丽丽说，其实正因为如此，两人才惺惺相惜。小美的私生活她也多少知道一些，当初离婚后，小美甚至带过前任去阿伟门前为爱鼓掌。就算阿伟有再好的脾气，恐怕都难忍这样的绿帽快递。而且老布查到，虽然阿伟昨晚确实在医院，但午夜2点后他就离开了，当时小美已经死亡多时，两者会不会有什么关联呢？与此同时，豪金在小美的致命伤里找到了一些粉末，而它们是溜冰鞋摩擦轨道时产生的，用于杀害小美的凶器恐怕是一双溜冰鞋。那么众人需要的线索可能就藏在那个溜冰场里。为了打探消息，安琪拉装模作样的混了进去，然而事情却没有她想象的那么容易。这里的竞争异常激烈，推推打打都是家常便饭，所以几乎每双轮滑鞋底下都沾着点血。除非能把这些鞋子都带走检验，否则靠这种方法找出凶器，无疑难如登天。好在安琪拉是个自来熟，几乎没花多少功夫，她就跟女教练小黑聊上了。从小黑这里，安琪拉得知一个秘密，队伍里的大部分收入都源于售票表演，队员们的工资来自分成。但小黑却发现有人在从钱箱里偷钱，他怀疑这个人是男教练大力，因为收入少了，队员们的工资也就会减少。小美似乎还因为这个事儿跟大力吵过一架，而实习生也查明分尸小美的工具是把木锯，而恰巧大力的副业就是一个木工，于是嫌疑的帽子就落到了大力的头上。面对老布的质疑，大力显得有些纠结，再三犹豫后，他才吐露了实情。原来小美的那个现任男友就是大力，他没有偷钱，正相反，大力怀疑偷钱的人其实是小美，因为小美这个人阴晴不定，似乎什么事都做得出来。之前他们还在酒吧偶遇阿伟，小美好像是为了报复一样，故意在阿伟面前跟大力激吻，甚至还泼了阿伟一身酒，搞得阿伟愤愤离去。看来老实人阿伟也有怒气爆满的时候。而就在此时，实习生发现了一个更关键的证据，小美的胸骨上有轻微的裂痕，这种情况通常会出现在心脏复苏的操作上，但显然凶手并不是为了抢救小美，因为在小美的肋骨上还有2处极为精准的下刀，它们精准地割开了股动脉，而且都是死后造成的伤口。凶手挨压小美胸腔的目的实际上是为了更快的放血，这样才有利于之后的分尸，所以凶手肯定有着一定的解剖学知识。而正巧阿伟的职业就是一名外科医生，
老布抓住机会咄咄逼人，阿伟显然难以招架，几乎被逼得下一秒就要脱口而出，但他控制住了自己，只是说小美有些恶习，阿伟只是想帮她改正而已。此后就一言不发，坚持要请律师。老布有些无奈，真相就在眼前，却又好像隔了一道无法逾越的深渊。好在郝金找到了通往真相的最后一块砖。小美显然死得很惨，但更惨的是，郝金发现她被刺穿了眼球，爆之后又在小美的衬衫上留下了痕迹，而扎穿她眼球的凶器竟是一把钥匙。可阿伟日常无论是开车还是回家，用的都是触摸屏，反倒是在很多防狼课程里会教女生把钥匙夹在指尖猛刺出去。于是古姐和老布收集了众人的钥匙，唯一符合条件的是一把大巴钥匙，它属于丽丽，但上面并没有血迹。忽然古姐灵光一闪，想到去大巴的钥匙孔里检测，而后果然就发现了人血残留的痕迹，因此杀人的凶手正是这个丽丽。事实就跟大力说的一样，习惯偷钱的人正是小美，这其实也就是阿伟提到的恶习。小美3番5次的偷钱，而且越来越肆无忌惮，甚至偶尔还会顺走其他队员的一些东西。昨晚他趁大家聚会想来个回马偷，却被丽丽逮了个正着，二人发生争执，并很快演变成冲突。丽丽刺伤了小美，并用轮滑鞋敲死了她。又因为丽丽在上夜间医科大学，所以懂一些解剖知识，但她分尸的动静太大，引来了警察。于是丽丽匆匆离开分尸现场，却没想到在大巴的钥匙孔里留下了关键的证据。以上就是本期全部剧情，请持续关注我，解锁更多悬案。